今天这个视频呢，咱们就是尝尝地方的特色美食啊。这个就是我以前跟你说的叫火，这是鸡吗？里面应该是没有成型的鸡。今天我们吃这一个啊，叫活珠子。他呢，身为一个广东人啊，从来没吃过这玩意儿。一说今天要拍视频吃这个啊，就怕的不行。我怕我吐出来。没事，这有垃圾桶。这个东西啊，你这是吃完之后，你就觉得它是人间美食啊。对。那如果不是呢？不是，那你就是可能真的是抵触这个东西，对吧？我们今天的这火猪呢，总共有两种啊，一个是五香味的火猪子，一个是香辣味的火猪子。打开五香的看一下，好吧？但我感觉是不是有壳了？它肯定是有壳的呀，这是鸡蛋，里面那个小鸡蛋没成熟嘛。我怕，好害怕。这个叫十三天的火猪子啊。火珠子长这个样子啊，这是五香的，来吧，第一次让他尝试这个啊，有点茶叶蛋的味道。没事啊，哎呀，好吃啊，尝尝，你尝一点点行吗？这个软的这个，好吃。嗯嗯，那你吃。嗯，吃到鸡肉。啊，再吃，不要看它啊，直接一口吞掉。嗯。好吃哎，茶叶蛋加鸡肉，它有什么别的味道吗？没有其他味道，就是茶叶蛋加鸡肉，好吃啊！开个辣的给我吃一下，明天我要拿回去给我的同事吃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！好吃的很，我说你会喜欢上的，真的很好吃。平时我们吃茶叶蛋的话，只吃到那个蛋白跟蛋黄嘛，嗯，它现在是。吃到蛋白加鸡肉的感觉，是不是？啊，是这样。嗯，这有那个汤，喝一下这个汁，汁水，快喝。啊，好恶心啊！汁水啊，汁水是最棒的，很补啊，汁水很香的。嗯，就是有点辣味，就是鸡汤加点辣椒粉，就是有点辣。我来了广东之后，我才发现还有一种辣叫广东辣。这名符其实写的辣。但是里面一点都不辣，那叫广东辣，是吧？看一下这个胚胎没有成型的小鸡仔啊，你看这个是头，然后是躯干。我明天回去表演吃一个，吓死他们。啊？就表演吃这个，吓死他们。可以啊，嗯。你干嘛？我都说了是胚胎的，怎么了？呆了？有点反胃。反胃？好了，行了，那你别吃了，你可以走了。但是刚才看到他那个鸡头、鸡眼睛，就觉得，为什么我刚才吃的那一块没有呢？都有。就是不能掰开来看。好好好，行了，你别吃了。我退场。没有你想象中的那么差，对吧？就茶叶蛋加鸡肉。啊。拜拜。来，我们再煎一下啊，我们不煎那么多，煎五个就行了啊。这个火珠子是十三天的啊，还是比较好吃的，就煎成这个样就行了啊。盛出来，哎，上面撒点小孜然，整点小辣椒粉，倒一点剁椒酱，嗯，这小味儿，来整一口。真好吃啊。吃这个蛋的时候，你不能细看啊！歪歪对了。下期想看什么题材啊？记得在评论中留言。我是康大飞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